基本上，我们已经得到了田中信一的全部消息。现在看起来，形势对我们越来越有利。也不完全是，我们还没有任何关于铁路方面的消息。据我所知，你们很早就已经在铁路方面布局。要不是因为那些危险品的话，你更希望他乘坐火车离开上海。我一直很好奇。 你既然能够了解到我们的行动，为什么对敌人的行动却一无所知？谁说我们一无所知？我们的特工很早就已经渗透进铁路局了，只不过之前一直不需要这方面的情报。那现在呢？我们已经得到了这一周的用车计划。如果田中信一要调拨专列的话，我们会第一时间得到消息。很好。 希望赶到你那的时候能听到好消息。大少爷，如果二少爷安排的人出了问题，很可能会连累到你。如果不帮他出了事情，我一样会受到牵连。放心吧，我有把握，事情总归要做个彻底的了断。好吧。 约定的时间差不多到了，我应该去码头了。一切小心。放心。上官同志，我们该出发了。多保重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是。 报告队长，刚刚收到最新情报，特高课调拨了一辆专列，时间安排在明天晚上12点。这样时间点就完全吻合上了。轮船会在晚上进行整修，而火车也在12点发车。田中信一只有一天时间可以进行准备，而我们也有一天时间。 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总觉得这一切都太过正常，不像田中信一的风格，而且情报来得太过容易，是吗？如果你是田中信一的话，你会通过特高课征调专列吗？当然是用其他部队的名义申请，更加隐蔽一些。如果是征调民船，完全可以秘密进行。以日军在上海的势力，那些船运公司很愿意跟他们建立交情，因为他们清楚，日本人会给他们丰厚的回报。 可是你还在积极地安排，你还让你的手下去征调轮船里面找个工作。适当的布置是应该的，但是这个田中信一肯定还在暗中谋划着什么，可我们并不清楚。那田中信一撤离的消息准确吗？这个情报绝对没有问题，但是我们跟田中信一的较量才刚刚开始。余冠士。 这个船分3个舱，每个舱500人，大概可以容纳1800人左右。啊，这个船分三个舱，每个舱500人，大概可以容纳1800人左右。九百五十马力，时速在18节。啊。
既然田中君已经做出了周密的安排，那就按照计划执行吧。感谢将军体谅。进来。将军，啊，大佐阁下。吕处长，到这儿来有什么事情？啊，对不起，将军，我是来谢罪的。田中大佐交代的事情，我没能完成。轮船的事情，不是已经解决了吗？不是，筹集物资的事情，大部分的材料我已经筹集到了，但是有一小部分是属于国际禁运品，不要说上海，就是从国外进口都非常困难，这更何况你们只给了我10天时间。能筹备这么多的材料已经是很不容易了，至于其他的一些材料，我相信田中君会有办法的。既然川岛将军这样说了，那我再强求就有些不近人情了。不过李处长，你要把筹备好的东西都整理好，我随时可能会通知庄运。多谢大佐的体谅。需要庄运的时候您通知我一声就好。好。还有另外一件事情我要跟你商量一下。好，您说。关于你提供的那艘轮船，我还有一个新的安排。雷助理，雷助理，小泽先生，船只已经停靠好，所有的船员也都集结在这儿了。我把他们交接好之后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雷助理，稍等，情况有变。好，所有我点到名字的都喊到。船长王大富，到。刘栋，到。孙德，到。李德庆，小泽先生，张云云，这些人都已经登过籍了，不会有任何问题。您看，雷助理，特高可以分好意，调取了船员的资料，我只是例行公事吧。既然这是你们的安排，那我就全权配合。报告长官，所有人员清点完毕，没有发现任何问题。好，雷助理，从现在开始，这艘船归我们大日本皇军使用。好，这些工作人员和船员您看怎么安排？这些船员和工作人员您通通带回。啊，小泽先生，刚才您不是已经点过名了吗？您看。魏助理，我只是例行公事罢了，请不要为难我。好，辛苦了。您客气。魏先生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让我们的兄弟先各自回家吧，有事我再通知你们，辛苦了。好吧。所有人听着，立即登船检查。兄弟们都先回家，有事等通知。走吧。兄弟们辛苦了。交代他们一定要小心，不要让日本人看出破绽。放心吧，他们都很有经验，不会出问题。不过子木，田中信一和立元浩都是久经沙场的人，你们的人假扮船员是行不通的。那你有什么办法？你是不是一直在等我说这句话？你经常和他们打交道，肯定比我更有经验。既然大佐已经做出了重新安排，那我一定服从。不过，我希望事情完成之后，能够将轮船归还我们供应处。这个当然了。谢谢。
啊，那我告辞了。哎，将军阁下，如果没有极大的吩咐，那我先告辞了。听众大作。 既然你早就怀疑田中信一有问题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们？我并没有刻意隐瞒你们。我得到消息的时间和你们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基于我对田中信一的了解，我暗中做了一些布局，而现在这些布局发挥了重要的作用。我们现在已经没有时间讨论这些了。嗯，船只全部被日本人接管，我们怎么进去？516部队每次离开上海的时候，都会从日军医院借调一支医疗小组。 目的，是为了确保他们所谓的专家的安全，而这次的撤离也不会意外。小光，没错，这里。 是由日军医院到码头的必经之路，届时，我们会在这里设伏劫持他们，然后安生和明浩，你们假扮成军医前往码头。好。医疗小组是不是有护士？你说的没错，本来不想让你参加这次任务，但是现在，我是名战士，我不需要你特意的照顾。那我们能否知道田中信一的准确撤离时间？ 船只已经准备好了，他们随时可以撤离。那岂不是要等很久？这个你放心，据我们得到的确切情报，他会在明天午夜之前撤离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，就是做好一切的准备，静观其变，等待时机，准备行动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 孙长贵家里的车坏了，请您马上派人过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什么情况？敌人开始行动了。田中大佐通知开始装运货物，我马上去办。哎哎。
一定要小心啊！哎，好，小心点，兄弟们。小心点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好。小心点。这些货物非常珍贵，一定要加上小心啊！哎，好。哎，排长，田中心已经开始行动了，我们还在等什么？现在两处的货物都在装车，我们需要知道他们最终的去向是火车站还是码头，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知道田中心一的方向。他随身携带的化学实验资料，才是我们追风行动的最终目标。如果等到运送货物的时候我们再行动，时间恐怕来不及。相比火车，其实我更担心的是轮船那边。船上只有安生他们几个，没有后援，如果发生什么事情，只有靠他们自己。哎呀，排长请放心，我们保证完成任务。加我一个吧，作战的时候我帮得上忙。好，车站那边安排的怎么样了？全都安排好了，虽然说是专列，也会有其他掩护人员。那就好，别忘了嘱咐你们的人，如果田中行一上了火车，在车头的方向系一根红绳。放心吧。去了这么久了，上官静云怎么还没消息？怎么样？有消息了吗？已经得到确切消息，田中信一把专列改为12点钟发车。12点，好，我马上通知李子木他们。哎，等等。静云同志，告诉他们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如果不是遭到敌人的破坏，我还真有些舍不得这里。为了建设一个合适的场所，我们花费了不少心思。是啊，上海有得天独厚的优势，各方面条件。山下君，你跟几位各个项目的负责人随我一起坐火车离开，至于其他的人员，安排他们坐轮船离开。大佐阁下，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吧？有这个必要，通知所有的人员，要10点准时出发。你跟几个负责人，到司令部同我会合。哎，我服从大佐阁下的安排。小光有消息了。这是小光送来的情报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走。尾崎实在中尉，竹内正也少尉。按照这上面的名字把证件做好，除了你们两个人的之外，把我和林队长的也做好。好，走吧，走。这个小光真是派上大用场了。那当然，如果没有他，很难搞到这样的情报。嗯。日军医院的人10点钟出发，我们还有2个小时的时间准备，确认化学武器的方向。如果人员在10点钟出发，那么货物就会更早的运输出去。我已经安排好监视组的人员。
随时跟踪这些化学武器的去向。你小看田中新一了，他不是一个按照常理出牌的人。有消息了吗？有了，货物装齐了，现在可以出发了。还没有到出发的时间，我们需要在这里停留一下。好吧，随你们便，我还有其他事情，就不在这儿奉陪了。您请吧。现在马上就要九点了，不能再犹豫不决，必须要马上做出决定。既然火车是12点发车，那么轮船想必也是这个时间。人员和货物一起出发，这样的话，即便我们发现他们开始撤离，也很难及时做出调整。这个田中信一还真是狡猾。之前铁路方面遭到过袭击，我怀疑田中信一可能会选择坐轮船。这样，你我和孙明浩负责轮船上的任务。上官安生配合我的人负责火车上的任务。我同意凌霜的安排，我觉得马上就应该行动了。走了，今后就不用提心吊胆的坐在办公室里了。小林指挥官对田中大佐擅自更改列车安排的事情很不开心，刁督室那边承受了很大的压力。告诉小林，我会亲自向他解释的，不要为难下面的军官。嘿，田中大佐为了安全撤离，可以说是费尽了心思。他所做的可不仅仅是这些。哎，排长之前不是说要登船吗？现在怎么计划又变了？嘿，你现在说这个有意义吗？怎么没意义？能让我智商变得高一点。嗯，有进步。吃饭了。谢谢啊。谢谢你的票证。我拉上担心啊。啊。我不是老票了吗？以前从来都没出过呀。你们的人办事效率还真是挺高的，专列的车票都能搞到，更何况田中行一他改变了车次。凡事总会有办法的，对吗？故弄玄虚。你毕业还是一样，到现在也不肯告诉我到底为什么改变主意。田中行一接受的是陆军学校的教育，所以只要在陆地上即便有危险他也有办法应对，而在船上就不一样了，所以我断定他一定会选择铁路。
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车马上就到了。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怎么开的车？快来人呐！じゃあなぜそんなにこなして。はい。出てけ。はい。行くぞ。各位，我们现在要进行一下检查。怎么了？希望你们配合。那个日本军官认识我。开始检查了，怎么办？请出示你的证件和车票。睡着了，能不能不要吵醒他？喂，怎么样？快点，拿出来！别别，别别，是你是罪人，别我们俩一起打。别你，你别了你。走了，没准他们在这附近监视着我们，小心点。会吗？距离开车还有多长时间？不到一个钟头。哦，那我再睡会儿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二少爷还有这闲情逸致。顾小姐，就算是，可我们只剩下一个小时的时间，说不定过了今天我们就永远见不着面了。二少爷，许寒风同志就在外头，赶紧跟我走。走啊。跟随一支日军的后勤部队一同出发了。怎么可能？对啊，路路不仅远，而且消息绝对可靠。刚才有一支日军军队经过，我仔细查看过了，没有看到田中信一和他身边那些人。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，田中信一一定把资料和重要的人员随身携带，即使铁路和轮船遭到袭击，他也能把风影计划重新开展起来。我已经通知后台，让他停止袭击火车，他们会尽快的赶过去。
我们也要马上追上他们。小丽，你那有什么可用的交通工具？有一辆警车，还有两辆摩托车。那就行。马达预备了，走。陪我出去了。马大路总，哎，知道你的名字有日语怎么说吗？当然记得，タケウチ ダノ。啊，我再重复一遍，タケウチ マサオ。马萨欧，男生，你一定要记牢了，千万别出破绽。走。タケウチ マサオ。身分証をください。あ、我々は陸軍病院の医者だ。命令を受けて池田少佐のところへ。礼は脱ぐな。どうも。大佐阁下。既然您在船运和铁路方面都做了周密的安排，为什么我们还要跟随其他的部队行动？虽说铁路和船运都已经做了周密的安排，但是敌人无孔不入，并不能保证我们不走漏消息。何况敌人一直盯着我们，只要我们有所举动，那么他们必然会做出应对。但是他们绝对想不到我会带着你们从六六出发，这样才能够保证风影计划的绝对安全。可是其他人员都在船上，万一出了问题，只要我们还有这些资料在，那么风影计划可以继续进行。船下君大可放心，我们对轮船做了严密的防护措施，在时间上也进行了调整，这样可以确保轮船万无一失地到达目的地。嗯，怎么突然停了？我们得找条近道，赶在他们前面。现在到了什么地方了？大概还有一个小时到达松江。好，看来都进行得很顺利。一般都在您的所料当中。如果都在我的掌握之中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还在上海，而不是这样狼狈的撤离。
这座山坡，我们就能赶在田中新一前面。走。怎么回事？属下刚刚侦切的时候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是不是谁把未熄灭的烟头扔了进去？一个烟头怎么能引发这么大火势？少佐，属下认为，可能是有人把未使用完的化学物品丢了进去，所以才会。只有你们的人才拥有这些东西，要好好的约束一下他们。是。都站在这里干什么？赶紧回到各自的位置上警戒。嗨，注意赶在田中行之前到达。可是一会儿我们两个要对付整支部队。游击队呢？在赶来的路上。那怎么办？无论如何我们都要拖更长的时间，这次绝对不能让田中行给跑了。可是以我们两个人的火力，最多只能坚持几分钟。实在不行我来掩护你撤退。我不需要你掩护，你要保护好自己。这是命令。我不是你的部下，我不需要服从。走吧。小泽君，你在寻找什么呢？我在考虑这个地方山地高低起伏，树林茂密，很适合伏击。倒是可以建议川岛将军在这个地方设立一个兵站。小泽君，你的意思是这附近会有敌人？敌人都去追击火车和轮运了，没有人会顾及到我们